Arcadia 美银美医院领导人以及市议员召开新闻发布会，呼吁居民在假日季节遵守防疫规定，尽量居家隔离。虽然医院已有1000多名医护人员接种了新冠疫苗，医疗资源设备也十分充足，但机构的人手还是十分短缺，大部分医疗工作者更是加班加点的工作者。本周，洛杉矶 Arcadia 美以美医院领导人及市议员召开新闻发布会，呼吁当地居民在假日季节遵守防疫规定，尽量居家隔离。截至目前，虽然南加地区的新冠住院率已创下历史新高，但医院首席医疗官仍表示，机构有足够的医疗资源和设备来治疗新冠患者。We know that and recognize that's a challenge. Everyone prefers to be with their families, especially during this time of year.But we also want to make sure that there's always a place in Methodist Hospital for anyone who needs services to be able to get treated as needed. 然而，机构人员表示，目前最为要紧的并不仅仅是床位问题，而是医院的人手十分短缺。不仅如此，大部分医疗工作者正在加班加点的工作着，他们的身心都十分疲惫。但好消息是，美银美医院共有1500多名医护人员已经接种了新冠疫苗。而机构也有足够的个人防护器材和设备来治疗新冠患者。卫生官员表示，如果生病，当地居民还是可以放心的前往医院进行检查或相应治疗。但为了防止在假日季节感染新冠病毒，居民们还需加强个人的防疫工作，并尽可能的减少外出活动。